于是乡头61线是孔雀人通往大林村的一条道路，地方期盼脱困已久。日前县长林明珍就会同县议员们前往鱼池乡大林村司马安集会所主持道路拓宽工程说明会。因为拓宽道路工程需要征收土地，相关地主以及村民都踊跃出席，并充分表达自己的意见。我拄只嘛伫说明会冒个乡亲报告，这真难得的机会，千万爱把握啦！唔当因为讲抢到家己的土地，就安尼唔甘，就来反对。即卖就史无前例的着，道路的拓宽啦，过去用着道路的土地，即个游园用市价来给补强。县议员石庆龙也表示，在经过许多单位努力下，终于获得经费来补助并规划完成，未来将可以改善道路的情况。经过这次的我们县府也好或乡公所分别从交通部公路局跟这个营政署来把这个惠都市计划区跟都市计划区涵盖的这个路线整个来做拓宽我相信对于我们地方的未来的发展繁荣应该会有很多的帮助，而且也能够让我们这个整条路线可以有一种加种车辆这样的通行，以后能够让我们两地的这个居民往来能够更加的顺畅。县议员王秋实表示，头六十一线现在有了经费，也希望地方的居民们可以多多配合并体谅。头六十一线这个道路改善的问题起点是归咱头六十三线才开始，伊给到咱的空腔园遐部分因为这条路之前拢是因为真弯所以嘛，咱的上下班的车，甲咱游客的车拢非常多所以这次咱个县政府来直接来共同来跟咱的设计公司来直接来做一个地方的说明会大家甲共同的乡亲。来讨论如果有就是要来把这条道路来改拓宽截弯取直改较弯的所在来改量较直的让乡亲直接进出入会当更加安全更加便利呢。在许多单位努力下，头六十一线不但获得经费补助，更规划完成，相信未来完工后可以提供更加便捷的道路给民众行走。记者邱平义于池采访报道。